如果您的身体正被某种慢性的恼人的病痛所折磨，如果现代医学给了您一堆药罐子，却拿不走您真正的痛苦，那么，请您一定要把今天这个故事听完。这不仅仅是一个食疗方，更是一位顶尖医师用亲身经历换来的一份沉甸甸的觉醒与告白。欢迎来到关爱老年人健康。我们总以为医生是健康的守护神，尤其那些大医院里的名医，他们手上有最先进的技术和药物，好像什么病都能治。但今天故事的主角，一位心脏外科的权威医师，却要告诉我们一个他自己都不愿意相信的现实。当他最亲的人倒下时，他引以为傲的医术却显得那么无力。而最终帮上大忙的，竟然是一份被忘在老箱子底下的古早智慧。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那个神奇的东西又究竟是什么呢？以下是这位医师的自述。我叫谢梦如，今年45。在别人眼里，我混得还不错，是台北一家医学中心的心胸外科副主任。经我手救回来的病人不少，同行和媒体喜欢开玩笑，叫我神之手。我习惯了手术室里那种争分夺秒的紧张，习惯了在生命最脆弱的时候保持冷静，也习惯了病人家属那些感激的眼神。我以为我能掌控很多事，至少在我的专业领域里，在手术台上，我敢说自己能跟阎王爷抢人。但直到我妈的身体像一栋被白蚁蛀空的老房子，在我面前一点一点地，眼看就要塌了。那一刻，我才惊觉，我这个所谓的神之手，连扶住我妈的一块砖瓦都做不到。那天是周四凌晨1点，我刚做完一台长达10个小时的高难度心脏搭桥手术，病人情况稳定下来，整个团队都松了口气。我脱下被汗浸透的手术服，走出那道厚重的门，感觉骨头都快散架了。我习惯性地拿出手机想看时间，屏幕上跳出来的却是我妹妹谢梦芬1小时前发来的消息和3通未接来电。消息很短，哥，妈又喘不过气，关节疼得厉害，送急诊了。我的心猛地往下一沉，心里那点高兴劲一下子就凉了半截，一股熟悉的无力感又涌了上来。我没回消息，抓起车钥匙，用尽最后的力气奔向停车场。车子在深夜空荡荡的台北街头飞驰，我脑子里一片空白，只有我妈痛苦的脸和我心里那个尖锐的声音在响：谢梦如，你就得了别人，却救不了你自己的妈妈。赶到急诊室，一股消毒水和病痛混杂的味道扑面而来。我一眼就看到了角落病床上的我妈，她叫蔡秀英，今年72岁，是个优雅了一辈子的退休小学老师。可现在她蜷在病床上，瘦得只剩一把骨头。因为严重的类风湿关节炎，她的膝盖和手腕关节红肿得像发过头的馒头，还泛着光。我知道那种疼是24小时不停的像有火在骨头里烧。更要命的是，她每次费力呼吸都会带起一阵撕心裂肺的咳嗽，那是她常年免疫力低下导致的慢性支气管炎在折磨她。急诊的值班医师是我学弟，看到我来，恭敬地喊了一声谢副主任。我点点头，接过他递来的病历，上面写的都是我再熟悉不过的处理方式：止痛针、抗生素、气管扩张喷剂。我挥挥手，让他去忙。我走到我妈床边，她已经痛得说不出话，只是睁着浑浊的眼睛看着我，那眼神里有痛苦，有依赖，还有一丝我最怕看到的东西，怕给我这个当大医生的儿子添麻烦的愧疚。我握住他没打针的那只手，皮肤干得像老树皮，手指因为关节肿大变形，像几根弯了的胡萝卜。我轻声说：妈，没事的，我来了。我当然知道没事儿。凭我的关系，我能立刻让他住进单人病房，能请来全台湾最好的风湿免疫科专家会诊。在接下来的1星期里，我几乎动用了我所有的资源。光是健保不报销，需要自费的生物制剂，1个月就要10几万，我眼睛都不眨一下。我妈的病房里，每天都有不同的专家进进出出，各种高端的治疗方案轮番上阵。起初情况好像好点了，她的关节肿痛在强效药的压制下消退了一些，咳嗽也暂时缓和了。但很快问题就来了，这些猛药的副作用开始反噬她本就脆弱的身体。她开始胃痛、恶心，吃不下东西。强效的止痛药让她整天昏昏沉沉的。有时候我去看她，她会把我错认成我过世多年的父亲，拉着我的手说胡话。可一旦药效过去，那排山倒海的疼痛和咳喘又会变本加厉的袭来。
我看着他手上因为反复打点滴留下的大片淤青，看着他日渐憔悴的脸，心里特别难受，觉得我哪是在救他，根本就是在换一种方法折磨他。那段时间，我下了班就往医院跑，深夜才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家。空荡荡的房子里，静得能听到自己的心跳。我常常坐在客厅的沙发上，一坐就是一整夜。眼前总浮现出我小时候调皮摔断了腿，我妈背着我，深一脚浅一脚的在田埂上跑了几里路去看医生。还有我读医学院时，我妈为了给我凑学费，去给人家当保姆，累得腰都直不起来。她这一辈子都在为我们子女燃烧自己。而现在她病了，我这个外人眼中的名医，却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她被病痛吞噬。那种无力感像一只大手紧紧地掐住了我的心脏。半个月后，我妈的各项指标勉强稳定，医生们建议出院回家静养。这其实就是医院已经没办法了的委婉说法。我请了最好的居家照护员，把家里布置得像个小病房，但情况却一天比一天糟。我妈的关节疼得让她夜夜睡不着，她不能平躺，因为一躺下，喉咙里的痰就涌上来，引发剧烈咳嗽。她只能每天晚上靠坐在床头打盹，每隔10几分钟就会被一阵撕裂般的咳喘或关节剧痛惊醒。我常常在深夜里悄悄走进她房间，看到她就那样靠着，双眼无神地望着天花板，喉咙里发出呵呵的声音。那一刻，我感觉我的心都碎了。我找来了我的老师，一位德高望重的医学界泰斗。他仔细看了我妈所有的报告，最后只是沉重地拍了拍我的肩膀，说：“梦如，你要接受现实，这是退行性疾病，是人体衰老的必然过程，不可逆。我们能做的就是尽量控制症状，让它有尊严的忍受。”有尊严的忍受这几个字，听得我心里像针扎一样难受。什么是尊严？是每天被折磨得不成人形，是靠着一堆会让他恶心呕吐的药丸撑着。这不是尊严，这是凌迟。我第一次对我整个职业生涯所信奉的现代医学产生了深深的怀疑。我们能换心，能换肺，可为什么我们对这种最普遍的衰老和疼痛却束手无策？那个周末，台风登陆，窗外风雨交加。我妈的病情因为天气变化加重，咳得尤其厉害，整张脸都涨成了紫红色。照服员给我打电话，声音里都带着哭腔。我挂了电话，在客厅里像困在笼子里的野兽一样来回踱步。我感觉自己快疯了，心里那股愤怒和无助让我只想砸东西。我像个无头苍蝇一样冲进了家里那个积满灰尘的储藏室，里面堆满了我从小到大的杂物和爸妈舍不得扔的旧家具。我一脚踢在一个沉重的樟木箱上，那是奶奶的遗物。我胡乱地打开箱子，想把里面那些破烂玩意儿都扔掉。在箱子最底下，我摸到一个用蓝印花布包着的东西。扯开布包，是个深棕色封面的硬壳本子。打开一看，是奶奶用钢笔写的日记和一些生活琐事。我本能地感到一阵烦躁。我这辈子都在跟病人说要相信科学，相信数据，别信那些没根据的土方子。我正想把本子扔回去，但其中一页，一个用红笔圈起来的标题一下子抓住了我的眼睛。上面写的是治寒湿入骨，老咳缠身，可用金色奇根。我鬼使神差的竟然耐着性子读了下去。奶奶的字很清秀，内容也简单。五香外婆所传之方：秋日之姜黄母根，其色如金，性大热，驱风湿寒气之力至刚猛。取3钱研末，以陈年龙眼蜜一时调和。每日清晨太阳未升之时，以温水送服。若欲其力直达病灶，须佐以黑珠3-5粒，碾碎同服，其效10倍。我看完，嘴角浮起一丝冷笑。什么金色奇根，不就是菜市场几10块一台斤的姜黄吗？还黑珠，不就是厨房里的黑胡椒吗？用这种做咖喱的香料来治我妈这种顶级药物都搞不定的病，简直是笑话。我摇了摇头，把那本子丢在了黑暗的储藏室里。几天后，我最担心的事发生了。我妈因为一次小感冒，引发了急性肺部感染，进而导致呼吸衰竭。半夜接到急救电话，我赶到家时，救护人员正在给她做心肺复苏。在救护车上，我看着监护仪上那条随时可能拉成直线的心电图，我这个外科权威第一次感到了那种深入骨髓的恐惧。
我那双创造过无数奇迹的手，那一刻除了冰冷和颤抖，什么也做不了。在加护病房抢救了2天2夜，我妈才终于从鬼门关被拉了回来。看着她插着呼吸机，浑身连满管子的样子，我没有丝毫庆幸，只有无尽的悲哀。我知道下一次我们可能就没这么幸运了。我意识到，如果我再固守着我那套所谓的科学，如果我再不做点什么，我就要永远的失去它了。那个晚上，我回到家，像个幽灵一样冲进书房，在黑暗中找到了那个被我丢在桌上的奶奶的本子。我打开台灯，那一行行娟秀的字迹在灯光下仿佛有了生命。我颤抖着手打开电脑，连上医院的内部医学数据库。这一次，我不再是一个高高在上的西医权威，而是一个走投无路的儿子，输入了几个我曾经不屑一顾的词儿。第一个词 curcumin 姜黄素。屏幕上跳出来的文献数量让我目瞪口呆，超过15000篇。我点开几篇顶尖期刊的论文，那些严谨的用数据和实验写成的论文，每一个字都在颠覆我的认知。姜黄素被誉为自然界最强大的抗发炎剂之一，它的抗炎活性能从源头上阻断炎症反应。虽然我以前在文献里读到过，但总觉得是些基础研究，从没想过它能解决临床上的大问题。我又输入了第二个词 piperine 胡椒碱，也就是奶奶笔记里的黑猪。结果再次让我震惊。大量的药理学研究证实，黑胡椒里的胡椒碱能大幅提高姜黄素在血液中的生物利用率，甚至能达到惊人的数倍乃至更高。也就是说，没有黑胡椒，我们吃下去的绝大部分姜黄素都白白浪费了。奶奶的方子，佐以黑猪3-5粒，碾碎同服，奇效10倍。这句看似平淡的话，竟然和21世纪最前沿的科学研究成果完美的对上了。这哪里是什么土方子？这分明是经过千百年实践提炼出的精准智慧。那一刻，我为我之前的无知和傲慢感到深深的羞愧。我决定我要亲自验证这个方子。这不是科学实验，这是我作为一个儿子为我母亲发起的最后一次冲锋。但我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奶奶笔记里强调的是秋姜黄母根，而不是普通的菜姜黄。我开始疯狂的寻访，逛遍了台北的有机商店和中药行，都找不到。最后，我托朋友辗转联系到一位研究本土植物的退休教授。他听了我的描述，叹了口气说：“谢医师，你找的是台湾的原生种秋姜黄。这种姜黄的姜黄素含量特别高，但因为产量低，味道冲，现在很少有人种了。可能只有在花东纵谷深处，一些坚持自然农法的原住民部落里还能找到。”我当即向医院请了1周的假，这是我从业20年来第一次因为私事请假。我独自一人开着车跑了400多公里，直奔台东的深山。根据老教授提供的模糊线索，我在一个山谷里找到了那个小小的布农族部落。接待我的是一位皮肤黝黑的老农。当我说明来意，他把我带到屋后的一片田地里，小心翼翼地从土里挖出一株姜黄。拍掉泥土，展现在我眼前的是一块色泽深邃如红金、散发着浓烈香气的姜黄母根。老农告诉我，他们叫它土地的黄金，每年只在秋天采收一次母根，因为母根的能量最足。这是他们部落里给产妇补身体、给老人驱风湿的宝贝。我像是找到了绝世珍宝，用一个远高于市价的价格买下了老农家里所有的秋姜黄，带回台北。我亲自把每一块姜黄刷洗干净，切片，用低温烘干机小心翼翼地烘烤了2天2夜，再打成最细腻的粉末。那金橙色的粉末在灯光下真的像有生命一般闪着微光。一切准备就绪。那个晚上，在母亲的病房里，等照服员离开后，我反锁了房门。我拿出装着金色粉末的玻璃罐，家乡的龙眼蜜和现磨的黑胡椒粉，手竟然在微微颤抖。我严格按照奶奶笔记的描述，舀了1瓶池姜黄粉，1大匙龙眼蜜，碾了3撮黑胡椒粉，用60度的温水慢慢调开。我端着这杯橙黄色的液体走到母亲床前，努力让声音听起来轻松自然。妈，这是我托朋友从德国带回来的新型营养补充剂，专门抗发炎的，据说效果很好。您喝喝看。母亲那时已经很虚弱了，她看了我一眼，眼神里没有怀疑，只有对我全然的信任。
他温顺地点点头，在我的搀扶下，小口小口地把那杯承载着我全部希望的液体喝了下去。那天晚上，我就在母亲病房的沙发上守着，几乎一夜没合眼。喝下去的头一天，我紧张的不行，每隔1小时就问她感觉怎么样。下午，母亲睡了一小会醒来，声音虽然微弱，但很清晰地说：“梦如，好像喉咙里那股痒痒的感觉没那么难受了。”她又动了动膝盖，腿好像也没那么烧得慌了，疼得顿了一些。那天晚餐，赵福元惊喜地告诉我，母亲多吃了半碗稀饭。我听着，心跳得像打鼓，不敢激动，只是在本子上详细记录下来。到了第二天早上，茶房的护士长找到我，压低声音说：“谢副主任，齐了。阿姨昨晚睡得特别稳，监护记录显示她有将近4个小时的深度睡眠，这可是半年来从未有过的啊！”我立刻冲进病房，看到母亲正靠在床头，戴着老花镜看报纸，气色明显红润了许多。她看到我，竟然笑了，说：“儿子，今天还有那个黄色的水吗？昨天喝了之后，感觉身体里暖暖的，很舒服。”第3天早上，我走进病房，却看到我这一生都忘不了的一幕：母亲的病床是空的。我心里一慌，差点喊出声来。就在这时，洗手间里传来水声。我走过去，看到母亲正扶着助行器站在洗手台前，自己慢慢地梳着头。她从镜子里看到我，转过头来，脸上露出了几个月来第一个真正灿烂的、不带痛苦的笑容。她指了指自己的腿，声音里带着孩子般的惊喜：“梦如，你看，我的腿好像能使上一点力了。”然后她又用一种近乎耳语的声调说：“而且我昨晚好像一觉睡到了天亮。中间一次都没有渴醒，也没有被疼醒。我好像好久没睡过这么好的一个觉了。”那一刻，我看着母亲眼中久违的光彩，这个在手术台前从不手抖的男人，一个45岁的儿子，就在母亲病房的洗手间里，再也控制不住，捂住脸，哭得像个孩子。从那天起，我每天都亲自为母亲调配那杯金色的希望。奇迹在一天天的发生。1周后，母亲可以拄着拐杖在走廊里慢慢散步了。半个月后，她关节的红肿基本消失。1个月后，复查报告显示，她血液里的各项发炎指数竟然都降到了正常范围。那纠缠了她10几年的咳嗽也彻底控制住了。这个奇迹在医院里传开了。起初，大部分同事都抱着怀疑的态度。但在征得几位同样被慢性疼痛困扰且常规治疗效果不佳的老病人的同意后，我将这个食疗方法作为辅助手段推荐给了他们。结果无一例外，在一段时间后，他们都收到了惊人的改善效果。在一次全院的疑难病例研讨会上，轮到我发言。我走上讲台，关掉了投影仪，看着台下上百位同事，深吸一口气说：“今天我不打算讨论手术或最新药物。我想给大家讲一个我自己的故事。”然后我当着所有人的面，第一次在如此公开的场合，讲述了我是如何在我引以为傲的现代医学山穷水尽时，靠着奶奶留下的一份笔记，用1匙蜂蜜、1匙姜黄、3粒黑胡椒，帮助我母亲从痛苦的深渊中走出来的故事。全场一片死寂。我知道我的话在他们听来无异于一场叛乱，但我看着台下，平静地说：“我不是在否定我们毕生所学，我只是想说，或许在我们视野之外，在我们所谓的不科学的标签下，还存在着许多被我们遗忘了的古老智慧。他们需要的不是我们的摒弃，而是我们以更谦卑、更开放的心态去重新认识、去验证。”那次研讨会后，我的诊室被挤爆了。我没有藏私，把我全部的心路历程以及那个来之不易的配方的详细做法，包括如何选择真正的秋姜黄，如何调配，有哪些注意事项，一字一句地写下来，复印了很多份，发给每一个有需要的人。我现在依然是那个在手术台上与死神搏斗的心胸外科医师，但有些东西已经永远地改变了。我不再是那个只相信手术刀和数据的科学机器，我成了一个重新认识到自然与传统之中蕴藏着巨大能量的疗愈者。今天我把这个故事说出来，就是想以一个医生的专业身份，更以一个儿子的心，向所有正在被慢性发炎、顽固疼痛、反复咳嗽、夜夜失眠等问题困扰的朋友们，分享这个曾被我鄙弃、
最终却帮助了我母亲，也拯救了我的简单而有效的经验。最后，我必须以医生的身份非常严肃地补充几句。我分享的是我的个人经历和我母亲的个案。这个蜂蜜姜黄的方法是一种辅助性的自然疗法，但它不能也不应该取代正规的医疗诊断和治疗。每个人的体质不同，病因也各不相同。如果您或您的家人朋友有类似的困扰，我强烈建议您一定要先咨询您的主治医师，在专业医生的指导和同意下，再将这个方法作为改善身体的辅助手段来尝试。请务必记住，对自己负责才是健康最重要的第一步。如果您觉得今天这个故事，这些话哪怕只有一句触动了您，或者对您和您身边的人有所启发，就请您按个赞，并且把它分享给那些可能也正需要这份提醒和力量的亲朋好友。记得订阅我们的关爱老年人健康，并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每一个用心讲述的充满智慧与温度的真实人生故事了。感谢您的聆听与支持，